富士康来代交工，难道你就能说都是中国发的手机？所以说，代交工便利商城就是发货，咱们俄罗斯产品馆是拼命养成期，我们长期经营，手续完备，接受大家的商品之后，进行线下宣传，联合健康食品安全观，提供物美价廉的俄罗斯产品，让大家不出国门就能体会到内蒙美食。给中国户的交流贡献力量，帮助俄罗斯产品馆经济繁荣与发展欢迎光临。俄罗斯产品馆是中国货贸商店，已全面客户检查，大家可以放心购买。来看一下这些海关进口货单，就是证据。这就是海关商品是俄罗斯进口，这就是海关进口相关的。这上面包含进口货物的所有信息，入境可追溯，受法律保护，真实公开。商品名称及规格型号显示的。批发价过来看一下，2件50，4件100。